开包装，检查设备有无故障。打开水龙头，取棉布，将棉布打湿，滴适量洗洁精，用棉布沾洗洁精后，对排卵测定仪进行彻底的清洁，尤其前端两个金属检测环要擦拭干净。擦洗干净后，对碳杆和碳头部分的泡沫用清水冲净即可，不需要擦干。如有水滴残留，可以甩掉，直接进行检测。检测前，先对母牛的外阴进行清洁。然后将排卵测定仪的碳杆插入到母牛的生殖道内，感觉到有些阻力，开始旋转，旋转两周，保持不动的位置，按开关。屏幕闪烁，得到第一组数值，然后再按开关，读取第二组数值，然后再按第三次，后两组数值280代表母牛进入发情期，第一组数值360是因为母牛有了身体的晃动，影响了数值检测。检测后，对设备再次进行清洁。